走路人的安全最近真受到重视。高雄有市议员就指出讲，高雄有一寡道路的设计是真危险、真奇怪，因呼吁市政府应该爱全面来检讨改善。大家赛车时阵，敢有看过路顶插伫道路顶，这敢会伤危险？伫高雄市林岸区正义路遮，就8支路顶插伫路边，有市议员伫总质询就提出，这种设计奇怪道路，认为威胁民众安全。大遮的居民嘛认为，政府有改善的空间，爱考虑到赛车甲过路人的权益。会当无影响到路吼，也是讲人行道顶悬吼，会边仔角，也是安那拢无去影响的范围内底。我感觉这个改善的空间应该真大啦。这个人行道咧退缩的时阵，我竟然看到讲路顶竟然搁插伫这个马路顶悬，我有感觉讲这就是增加咱开车的时阵，也是讲一寡乌多摆的人，伊去弄到这个路顶的这个风险啦。正义路这段人行道今年初才完工，议员表示，虽望道路是拓宽，不过嘛爱兼顾赛车民众的安全。干部局是回应讲，因为安尼设计是符合规定，而且路顶是设伫停车区内底，并无插伫路边，避免有机车停伫遮，影响过路人的权益。因会甲议员沟通协调，若是有必要，干部局会改善。是为了避免机车停放在人行道上阻碍通行，并考量停车需求，才将包含路灯、行道树、变电箱、停车格等设施，以停车弯形式合并成设施带。议员张柏优指出，这款奇怪设计，高雄其他地区嘛有，亲像科公馆车站附近，行斑马线到对面，煞是一间厝顶。副市长林平勇表示，市府会结合公务局、交通局等单位协调改善交通的问题。记者钟义辉、邱昭勇高雄报道。